每到过年过节期间，很多信徒跟民众都会到庙里头去拜拜，不仅可以趁机走走逛逛，祈求国泰民安，家庭和乐幸福，也希望保佑身体健康。为了让更多人能够得到幸福跟平安，106年一月一号跟28号两天，台中市元宝宫跟台中市三生集团共同举办一场公益慈善活动，免费赠送10000份沉香祈福锦囊。精美的锦囊当中有保生大帝灵签跟沉香片，可以保佑大家幸福平安快乐。很重要的一个结合，特别是他这个提供的沉香呢，经过我们保生大帝的加持以后，我们希望能够来保佑我们全体的这些善男信女，我们的信众呢，都能够在保生大帝的加持之下，能够保平安，事业顺利，年年如意。三生集团总裁陈三荣说，台中市元宝宫创建在1791年，是当时泉州来台民众感谢保生大帝保佑兴建。目前元宝宫香火鼎盛，不仅是地方信仰中心，也是台中市重要的文化资材。很多民众在过年过节期间来元宝宫拜拜。三生集团举办这一次赠送沉香祈福锦囊的活动，就是希望让前来元宝宫的信徒能够得到神明的庇佑。我希望今天拿到这样的一个锦囊的人，他都可以得到一个神明的祝福。那我相信台湾民众80%现在过得都不愉快，大家都很闷。那我希望在2017年给大家带来好头彩，就是他得到一个我们过滤过都是好的签，所以带着这个力量可以改变他的命运啊。第二块呢，就是我们里面给了一个沉香啊，所以这块沉香带在身上有改变磁场，改变命运。然后你这里面有些味道，你闻一闻，也会非常的开心。所以带着这沉香，也代表神明的祝福啊。这一次的公益慈善活动，除了有三生集团的参与之外，还有许多企业共同赞助。大家都说新年新希望，希望能够加入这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，一起让我们的社会更进步，家庭更和乐，身体更健康，经济更加繁荣发展。如果能透过沉香，然后跟大众来结缘，然后把我们的爱，然后借由这个产品，然后送到那个收到这个沉香的人，那他可以让我们彼此之间的能量可以敞开，爱可以流动。所以他不只是在心灵，在我们身体上面都有很好的注意。所以我们借这个机会来好好推广，把我们的爱流动出去。台中市元宝宫在过年期间举办消灾祈福法会，三生集团总裁陈三荣也亲自到场祭拜神明，执杯求好签。陈三荣说，在这次的赠送活动当中，几乎所有的灵签都是好签，灵签加上可以驱魔辟邪的沉香片，可以让人聚气生财，拥有旺盛的磁场，再加上保生大帝的加持，保证大家在新的一年当中绝对是能够幸福平安，升官又发财。记者陈文旭、郭家生、温淑桦、萧友京台中报道。